近来钓鱼台主权争议再起。根据日本媒体报道，八号上午十点，四艘中国海警船进入钓鱼台列屿北北西海域。日本海上保警部队提出警告，强调这是中国海警船在今年第十次入侵钓鱼台领海。而中国海警则宣称，中国海警1302舰艇编队在中国钓鱼岛领海内巡视。九号冲绳石垣市议会更将进行表决，将钓鱼台行政区住址由登野城改为登野城间隔。对此，宜兰县府跟县议会大动作抗议。高呼钓鱼台是宜兰的，30多位宜兰县议员高举大型门牌，上头写着头城镇钓鱼台路一号。为了反制日本石垣市议会片面表决改名，宜兰县议会也采取了行动，由宜兰县议员蔡文义提案，将钓鱼台更名为头城钓鱼台。县长林姿妙更扬言，将登岛挂门牌宣示主权，还要邀请蔡总统一起登岛。钓鱼台呢，是我们宜兰头城的管辖，也是中华民国的土地。要叫总统当日来登岛，我希望。总统啦，有时间嘛是吼，我嘛希望伊来啊。今天我在宜兰县议会提案呐、要把那个钓鱼台改名为头城钓鱼台。我们不排除啊，要在召集所有的渔民，我们要去这个护渔。护主权的行动，拿出文件佐证，钓鱼台的地址登记隶属于宜兰县头城镇大溪里。宜兰县议员蔡文义表示，这项改名头城钓鱼台提案已经获得宜兰县议会90%议员同意，提案纳入议会议程，决议后将交给县政府参酌后送内政部更名。此外，钓鱼台教育协会也要在九号到日本台湾交流协会抗议日本片面表决更名钓鱼台。原始新闻综合报道。